iPad 当成 KTV 卡拉 OK 的系统，要怎么做呢？要把 iPad 分成2部分来考虑。第一部分是影像的部分，第二部分是声音的部分。影像的部分我连接这个手机直视全部投影器，它这个除了是直视之外，还可以有横视，可以随时的切换。我调成直视。另外呢，声音的部分连接这个音效卡，就是 iPad 的蓝牙连接到这个音效卡的蓝牙，最后影像和声音都连接到这个 HDMI 声音整合器，然后呢，最后一路的 HDMI 到这个电视萤幕。Hello， 冷眼有几分冷在。绿的脸有残忍的泪，低的心有残忍又疲惫。